现在人们的生活条件比以前好了，普通家庭也能够买一辆小轿车供上下班使用。然而开车的人固然多了，懂车的人却寥寥无几。对于爱车的维修保养，大多数人都是听从 4S 店的建议，认为 4S 店的配件是原厂配置，质量信得过。不过在我们日常行车出现小毛病时， 4S 店的表现真的像我们想象的那么负责吗？今天设置一故障，就是把这个自动变速箱油给它放掉一部分。此前有媒体做过这样一个实验，有专家将汽车的自动变速箱油放掉一部分，然后记者驾车去 4S 店维修，以此来套路 4S 店。对这个问题，专家认为应该首先判断汽车液位，如果不在合适范围，则补上变速箱油。该品牌车的变速箱油在300元左右。那么 4S 店做法是怎样的呢？在暗访第一家 4S 店时，维修师傅对车辆进行了全面检测，而后告知记者变速箱油液出现问题，然后还没有对变速箱油进行进一步测试，就建议更换火花塞、清洗积碳和换变速箱油，全套下来4000多块钱。随后又来到另一家 4S 店，这家 4S 店做的检查项目更加繁杂，也检测出了更多的问题。这家店同样在变速箱油上着重下重，建议记者换火花塞和清洗积碳。除此之外，还称该车轮胎老化非常严重，建议更换，全车油液也要更换，全套下来差不多要6100元。这与专家所说的价格相差20多倍。不得不说， 4S 店还真是一个字坑。众所周知， 4S 店的大部分利润都在售后服务这一块，因此 4S 店维修宗旨就是没毛病的找毛病，小毛病大修，能换则不修，能修也不建议你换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被 4S 店坑过吗？